大家好，我是老蒋，感谢您听我讲述。在前几期的节目里呢，我曾经讲过一期拳皇九七，经过大家反馈呢，发现还挺受欢迎的。那么游戏类的话题啊，受此鼓舞啊，咱们这期啊再讲一期。今天咱们讲王者荣耀。哎呀，这两个游戏无论是在规模上还是复杂程度上都不是一个量级的。那我要讲王者荣耀就面临两个问题。一个是讲什么，还有一个就是怎么讲。讲什么这个好办，因为就是讲一讲我对这个游戏的理解。关键是第二点，怎么讲。相当一段长时间我是没有思路的。那么我就想能不能从其他事情上找找灵感。我就想啊，要说复杂，中国的历史是最复杂的，浩如烟海啊。你就说古时候那帮写史书的人，他们是怎么记录历史的，怎么写的，这个是我强项啊。史书无外乎三种写法嘛，纪传体、编年体、国别体。这三种写法里面使用频率最高的是纪传体，正史里面二十四史全是纪传体。纪传体就是写人嘛，给王侯将相、游侠猛士著书立说、立传啊。这个作者啊，想表达一个什么感情啊，对一个历史事件有什么看法，都在写人的过程中顺带的表达出来了。哎，我觉得这个可以借鉴一下。说王者荣耀，我就这么说。那王者荣耀中的人物就是游戏里的英雄嘛，咱们就从英雄开始说起。先讲谁啊，英雄不是分职业吗？咱们先讲讲射手这个职业。射手也叫 ADC， 所有玩家里面喜欢玩射手的人应该是最多的。因为 ADC 毕竟有个 C 嘛， C 就是 carry 的意思嘛，玩个游戏谁不想体验一把 carry 的感觉啊。射手里面人气最高的英雄是哪位？这个官方曾经做过统计啊，组织大家搞排名啊，组织大家搞调查，调查结果出来，大家发现大小姐孙尚香是人气最高的英雄。那咱们就从孙尚香开始讲起。好，讲孙尚香了啊。孙尚香他的原型是小说《三国演义》中的人物，那三国的故事可以说是妇孺皆知了，当然肯定也有没看过的朋友。这个我记得以前央视有一个新闻，央视有一个答题类节目叫《开心词典》啊，这里面就问过一个问题，这个问题纯就是调戏那些没看过三国的朋友。这个问题是这么问的，说周郎妙计安天下，赔了夫人又折兵，请问这个夫人指的是谁？ A 周瑜的夫人， B 孙权的夫人， C 孙权的妹妹。那其实只要看过三国演义或者知道三国的故事啊，很明显就知道答案，其实就是 C 孙权的妹妹。孙权的妹妹就是孙尚香啊。孙权是东吴的主公嘛，主公的妹妹说的是大小姐，真的是一点毛病都没有。好，孙尚香的历史原型讲完了，咱们现在开始讲一讲游戏中的孙尚香。孙尚香的技能啊，有这么一个说法啊，非常有意思，说如果王者荣耀里所有的英雄都只用一个技能啊，把其他几个技能按钮就给它抠了，就用一个技能打游戏，要这么玩那孙尚香简直是无敌了，差不多能把所有人吊起来打。脑补一下，好像真就是这么回事啊。那我有个问题啊，这么说孙尚香到底是夸他还是 K 还是黑他？我觉得既是夸他也是黑他。说夸他这个很好理解，因为孙尚香的一技能确实是个神技，这招叫翻滚突袭。翻滚是一个位移技能，位移对一个射手来说有多重要，我觉得不用我多解释啊。
同样是射手，那为什么马可波罗、李元芳总是能稳稳的压后羿、鲁班、黄忠他们一头？就是因为人家有位移啊。所以孙尚香有位移，这是一个特点。他的技能呢，在翻滚之后能强化下一发普攻。注意啊，所有的英雄，但凡是技能描述里面有强化普攻这种说法的，全都能打后期。等后期啊，暴击装备成型之后，伤害爆炸。所以一技能是个神技。那为什么又说是黑他呢？因为等真上了场之后，孙尚香能比划的，好像也就这一个技能了，二三技能基本没有用。我是这么理解的啊，这个道理呢是这么个道理啊，所有人也都知道，也都调侃他。但是如果你认准这个道理了，其实你也就是个普通人，永远也不可能像高手一样拿孙尚香打出多亮眼的操作来，打出那种拯救世界的操作来。如果说只用一技能的话，那是个人都会玩。高手跟普通人的区别就在于他们能用好二三技能。这个二技能是丢一颗手雷，看似是没什么用，其实也是有用处的。首先这个手雷能减速对面，减速嘛就意味着它是个软控技能。在控制技能里面，虽然说软控比不上硬控，但是有控制就比没控制强，对不对啊？除了减速呢，它还有一个效果是灼烧，灼烧是按百分比掉血，所以说这个效果对打前排打肉特别有效果。这是他的二技能。最近的时候我听说孙尚香改技能了，二技能改成了是给自己获得减甲效果，那就更重要了啊，更要用好它了。三技能大招蓄力打出一发重炮，这个伤害不是很高，但是在远程收割残血的时候这招有奇效，一定要用好它。只需要注意一点，就是说你要计算好伤害啊，一定要确保我这一炮打出去一定能拿到人头，轻易不出手，出手必见血。因为如果你这一炮打出去对面还是残血，这就尴尬了。因为他的这个大招前摇和后摇的时间都非常长，你这一炮打不死人，对面都跑了，你还在那摆 pose 呢，这就尴尬了。我最开始接触这个游戏的时候啊，就当时就很多人跟我讲说孙尚香是个后期英雄啊，只要前期几件暴击装备成型之后，后期伤害爆炸，毁天灭地的存在。我心说这么虎，那玩试试吧。那我就开始玩孙尚香，前期不是不厉害吗，那我就猥琐呗，塔下猥琐清兵啊，低端局啊，对面也不怎么会针对你。等我真的把这些核心装备都做出来之后，我发现那伤害也就那么回事儿啊，没像他们说的那么厉害啊。到底是大小姐盛名之下其实难副，还是说我的打开方式不对？那其实很明显是我玩的有问题。我是怎么玩的啊？离团战中心十来米远，猥琐输出，就站在自己家坦克后面猥琐输出。现在有个词叫边缘 OB，就这么玩，把伤害打到对面前排的身上。伤害呢不能说没有，但是效果真的是很一般。等我对这个游戏深入的理解了之后，我发现孙尚香不是这么玩的。孙尚香后期伤害高是体现在打脆皮的能力非常强，因为是爆发伤害，一枪一个小朋友，这话真不是吹的。他呢不要猥琐的站在后排身后啊打边缘 OB， 而是应该像一个刺客一样侧面进场打收割啊，见着对方脆皮了，二话不说上去就一枪，一发入魂，瞬间带走，来不及握手。这是孙尚香的玩法啊。当然了，这种玩法呢需要队友的保护。其实只要是射手，无论你是巴克波罗、李元芳还是孙尚香、公孙离，就算你有位移，就算你机动性再强，你还是需要保护的。如果没有保护，你一个走位失误，自己瞬间就凉了，因为你架不住你身板脆啊。
如果没有队友保护的话，你刚进场，对面随便一个技能丢过来，你瞬间就半血了。那这个时候团战你打还是不打？你要是不打，自己这边就是少打多。你说你大老远跑过来支援团战，结果白跑了，这收益这个损失很大的。但你要打的话也很尴尬，随便什么人摸上来，随便摸你两下，一瞬间就凉了。而且说实在的，就你那个血量都不用对方摸你，光反甲就能把你反死，反甲反不死，红莲短炮也把你烫死。所以说队友的作用也很重要。我对孙尚香的理解呢基本就这些。最后讲一下孙尚香的出装和铭文吧，主要是提供一个思路，其他射手其实也可以按照这个思路去出。射手的主要作用是打物理伤害，这个物理伤害啊，一般有两种流派，一种是走穿透流，一种是走暴击流。走穿透流的出装就是暗影战斧、破甲弓、破军，代表人物虞姬、百里守约，还有一票的战士英雄，这是穿透流。那暴击流呢，出装就是无尽战刃、宗师之力、闪电匕首，代表人物就是孙尚香。孙尚香是走暴击流的，那所以铭文这块红色铭文肯定是要用无双或者是货源，货源是给你增加暴击率，无双是增加暴击以后的伤害效果，具体带哪个看个人性质。你要是喜欢打前期就带货源，喜欢打后期就带无双，或者折个中啊，一共十个铭文，那就五个货源五个无双，这是红色铭文。绿色铭文是最不用纠结的，因为是打物理伤害嘛，肯定是带十个鹰眼。蓝色铭文这块我个人推荐要带几个夺萃，增加自己的续航能力，数量在四个左右是比较合理的，因为你带少了没用没意义，吸血吸不上来，到最后你还是补气血之刃。哎呀，你都带夺萃了还要补气血之刃，那不是脱裤子放屁吗？我之所以这么推荐，就是因为你可以把气血之刃省出来啊，一共就六个大件，省出一个装备栏里面多出一件补伤害的装备。所以说夺萃铭文不能带少了，但带多了也不行，带多了的话影响移速。所以说蓝色铭文这块我推荐是四个夺萃六个狩猎，或者是五个夺萃五个狩猎，这个就是暴击流射手的通用铭文啊。如果是穿透流射手的话，就把红色铭文改成十个异变。鹰眼的物理穿透是 6.4， 异变的物理穿透是 3.6， 十个鹰眼加十个异变，物理穿透正好是100，这也就是我们最常说的百穿铭文。百穿铭文也是所有物理型英雄最常用的铭文。孙尚香说完了，现在开始说下一个。我刚才讲说孙尚香在射手里面呢打前排的能力不是很突出，那接下来我要讲一位，这个射手在打前排能力上表现非常优秀，这个人就是狄仁杰啊。我还是先介绍一下历史当中真实的狄仁杰吧。很多人知道狄仁杰这个名字是因为梁冠华和张子健两位老师演过的一部神剧《神探狄仁杰》。这部剧为什么说是神剧，因为有一个台词儿一直火到现在，那就是元芳你怎么看啊。其实在《神探狄仁杰》之前，我记得台湾的老戏骨寇世勋还演过一部《护国良相狄仁杰》，哎，那主题曲还挺好听的。历史上真实的狄仁杰呢生活在唐朝的武则天时期，其实更确切的讲应该是在周朝，因为武则天称帝把国号都改了嘛。狄仁杰在周朝做官，当到最大的官是武则天给他封了一个同凤台鸾阁平章事。同凤台鸾阁平章事的意思就是说你的地位等同于凤台鸾阁平章事。那这个凤台鸾阁平章事是个什么官呢？其实就是宰相了。那真实的狄仁杰到底是不是能断案，我不是很清楚啊，可能对这个刑律这份确实有一些了解，有一些涉猎。我知道狄仁杰干过一件事儿，就凭这一件事儿，他就可以名垂青史了。当时是这样，
武则天晚年的时候啊，在立接班人的问题上犹豫过，到底是立自己的儿子李显，还是立自己的侄子武承嗣，他犹豫不决。那么这个时候，狄仁杰非常坚定地表明了自己的政治态度，一定要立李显，不能立武承嗣。我们要知道一个事情啊，中国古代有多少大臣啊，本来跟皇帝之间关系很好，君臣和睦，就是因为在晚年的时候啊，在立储问题上没把握住自己，卷进政治斗争里了，最后最有可能的结果就是，身首异处，身败名裂，晚节不保。狄仁杰这么聪明的一个人，他不可能不知道这个道理。而且当时狄仁杰已经60多岁了，奔70的人了，这么大岁数了，扯啥呀？还当官当到他这个地位呀？你应该想的已经不是再去要政绩了，要功绩了，怎么平稳过渡，怎么安全退休，这才是该考虑的事情。这就功德无量了。啊，前夫里讲话了，出来参加革命为什么呀？不就是图个一官半职了吗？能有今天不容易了。再说就他主张的这个事儿，真能实现的话，啊，新皇帝念我的好啊，感谢我。狄仁杰70老80了，能不能活到那天还两说呢。所以这个事儿对狄仁杰来说只有风险没有收益。但是吧，狄仁杰想的不是说自己个人的得失，简单的政治战队，他是站在国家层面来考虑这个问题的，考虑到国家的长治久安，社会稳定，必须要还政理堂。还政理堂是当时唯一的出路，因为唐朝毕竟还是正统嘛，是朝廷的根基，个人荣辱这不算什么，自古文臣死谏啊，生前身后名我都不要了，这个事儿一定要跟武则天刚到底啊。当然他这个人呢也很聪明，挺讲策略的，跟武则天关系很好，两个人呢就唠家常一样聊天儿。他就跟武则天说，哎呀老姐姐呀，你可长点心吧，就这个事儿我帮你分析分析啊，你看啊，再简单不过了，一边是你儿子，一边是你侄子，你说是儿子跟妈亲呢，还是侄子跟姑亲呢？啊，你心里没数吗？武则天说，我知道你想说啥，你不就是想让我立我儿子李显吗？啊，我承认儿子肯定是跟妈亲，但是我侄子对我也不差呀，可孝顺我了。再说老狄啊，咱俩关系这么好，你可别胳膊肘往外拐啊。那我侄子跟我一个姓啊，都是老武家人，我们俩一家的，你把这个事儿搞清楚。狄仁杰说，你瞅你个损色吧。我再问你啊，就问你一个事儿，这一个人呢在清明重阳的时候要祭拜先人，我问你啊，如果是你祭拜先人，你是先可自己爹妈来呀，还是先可自己二姑二姑父来？这一句话给武则天干没电了。武则天当时啊长久无语，陷入沉思，最后叹了口气，哎，爸爸爸，这事儿啊定了吧，我死了之后啊就让我儿子接班当皇帝。那武则天死了之后果然的顺利的还政李唐，唐中宗李显继位了。狄仁杰凭借自己过人的胆识和一口三寸不烂之舌，又给当时的中国争取到了100多年的太平盛世。其实这个事的结果跟狄仁杰当初料想的一样，就是李显刚继位啊，琢磨着自己这皇位啊都是人狄仁杰帮人给说来的，可得好好感谢人家，正琢磨着哎怎么谢谢人家好啊，搁这写赏赐名单呢。这时候狄仁杰病死了，老爷子一共活了70岁。朝廷给狄仁杰追赠了很多的荣誉啊，很多头衔，但是对一个死人来说，再多的好处都是虚的。狄仁杰的一生所思和所为真的是充分的论证了林则徐的那首诗啊，苟利国家生自易，岂因祸福避趋之啊。这是历史上的狄仁杰，有点长哈，终于讲完了，咱们讲一讲游戏中的狄仁杰。
我刚才讲的孙尚香的打法啊，是要突进去秒后排，狄仁杰不要这么打，你就老老实实的躲在你家坦克后面去输出，去打对面前排就可以了。啊，他打前排的能力非常的优秀。为什么这么讲呢？这个得从他的大招说起。狄仁杰的大招打中人和打不中人完全是两个世界。他的大招是从兜里标出一张黄牌，这个黄牌的飞行轨迹很窄，很难命中到人。但是如果一旦命中的话，那就中奖了，效果一大堆。首先，这个黄牌能够把人给定住。哎，狄仁杰有一个皮肤叫阴阳师，对吧？这个大招的效果真就跟阴阳师一样，上了一个符贴僵尸脸上，僵尸就定住了。这是个硬控技能。再强调一遍啊，硬控比软控强，软控比没控强。不光是硬控，他的大招还能减对面的双抗，所以说也就意味着打肉速度特别快。这个减双抗的效果不只是针对狄仁杰一个人，队友这个时候集火一拥而上，同样可以享受到这个 buff。所以说狄仁杰的作用，就打前排的作用就体现出来了。他为什么不能像孙尚香秒后排呢？也有几个原因。首先是他不像孙尚香有位移，再一个孙尚香是爆发伤害，狄仁杰打的是持续伤害，那一套很难秒死人，容易被反杀。那还有一点就是狄仁杰这个大招啊，他打前排很容易命中，因为你前面站个张飞，你想打不中都难。但是如果是秒后排的话，后排的身材普遍比较矮小灵活，大招容易打空，所以说不要像孙尚香那么玩，就老老实实的打前排可以了。玩狄仁杰还需要注意什么？三个字，别手贱。狄仁杰有个二技能啊，原地转个圈，同时呢把自己的飞镖打出去，像天女散花一样很潇洒。这个技能其实最主要的作用还有一样，就是能够瞬间解除自己身上的负面效果，是一个解控技能。解控技能有多重要？你看看召唤师技能里面的净化 CD 多长时间？两分钟一个，狄仁杰的 CD 十秒钟一个，十多秒一个，非常宝贵的一个保命技能。很多人在线上清线或者是跟别人打消耗的时候，看自己二技能那个按钮亮着，顺手就给他放出去了，那不点技能不舒服自己。那你信不信？你上一秒刚把这技能放出去，下一秒草丛里就能冒出俩大汉，给你摁地上就一顿锤，你到时候连哭都没地儿哭去。玩李元芳其实也是一个原理，李元芳的二技能也是个保命技能，狄仁杰是给自己解控，李元芳是一个长距长位移，然后让自己无法选中，千万别手贱。这是狄仁杰需要注意的地方。狄仁杰的出装说一下，因为狄仁杰这个人他更多的是要靠平 A 打伤害，所以说也是一个走暴击流的射手。走暴击流呢，核心装备两件，一个是无尽战刃，一个是影刃。无尽战刃是所有暴击装备的核心基础打件，那影刃呢，能够第一提升暴击率，第二给自己加移速，第三暴击之后能够再次给自己加速，非常切合狄仁杰走 A 的打法。狄仁杰的精髓就在于两个字，走 A。 还有吧，我刚才讲狄仁杰的大招打中人和打不中人它是两个世界，其实狄仁杰有红 buff 和没有红 buff 它也是两个世界。如果没有红 buff， 那你就怎么猥琐怎么稳怎么打了啊，躲在自己家前排后面老老实实打输出。如果他有红 buff，那就可以稳中带着皮了，啊，充分发挥出自己走 A 的这种效果来。狄仁杰的出装再说一遍，无尽战刃、影刃，然后其他装备看情况。如果对面肉非常多，那就再出末世、盔甲弓。如果想把自己的暴击发挥到极致，那可以再补一个闪电匕首。铭文这块也很简单，蓝色狩猎，绿色鹰眼。红色货源，狄仁杰说完了。好，下一个。我刚才在讲狄仁杰的时候提到了李元芳，那就捎带着把李元芳也给讲了吧。
李元芳这个英雄呢，前期伤害很高啊，打野怪速度很快，而且他的大招特别适合开大小龙啊，配合惩戒开大小龙，所以说他这个英雄更多的时候是要走野区玩打野。其实现在这个版本在高端局，射手要是想上场的话，更多的还是得走野区，走边路的话，生存环境太恶劣了。那玩李元芳呢，需要注意两点，一点我刚才已经提到了，二技能是保命技能，别跟不要钱似的，随便就给用了。还有一点是在出装上的，李元芳打野呢，前两件装备无外乎就是攻速打野刀和韧性鞋，要么就是肉打野刀和攻速鞋。无论是哪个打野刀，一定要记住一个事儿，千万别升级。千万别把打野刀升到最满的那级，尤其是在前期的时候，那玩意儿性价比太低了。我见过太多的李元芳啊，本来前期节奏很好，顺风局，经济领先，就因为手贱把打野刀升到最满那级，然后经济优势体现不出来了，被对面一波反打。那我来解释一下，为什么说啊，无论是肉打野刀还是攻速打野刀，最满那层性价比超低的问题。肉打野刀它给你提供的是血量，但是不增加抗性，没有抗性的肉就是虚肉，给你也是白给，根本扛不住伤害。那攻速打野刀呢，给你加攻速，但是不给你加伤害。这就好比什么呢，就好比咱们两个人啊，站在一个屋里互相给对方十秒钟啊，站着不动让你打，我用十秒钟的时间挠了你五十下痒痒，你用十秒钟的时间照我面门两记狗炮，你说咱俩谁合适，谁占便宜谁吃亏啊？这就是李元芳的问题啊，这也是所有打野英雄都需要注意的问题。那李元芳的一技能，很多人看技能描述啊，先是标记敌人，然后呢疯狂普攻，普攻的次数越高，四秒钟之后这个标记爆炸伤害就越高啊，当然有上限啊，最多四层。很多人一看这个技能描述啊，李元芳应该出攻速啊。李元芳确实应该出攻速，但是这个攻速呢有点就行，别堆得太满，没必要。一个攻速大件也就够了，基本都能把一技能打全，更多的经济还是要用在补充伤害上。像破甲弓、破军这种装备能早出尽量早出。我对李元芳的理解也就这么多。啊，对了，关于铭文这块，因为李元芳他是一个打前期的英雄，既然是打前期，就别出暴击了，老老实实的带百川就可以了。李元芳说完了，好，感谢大家听我讲述，下一期我会接着跟大家聊《王者荣耀》中的射手。